Hello，大家。之前几期视频在介绍我的 AI 工作流，包括如何用 OpenCloud 这个过程里面呢，也都提到了我有一个自制的 AI 内容的生产工作流。它会从前期的选题、初稿、审稿，到图片的生成，然后到平台的选择、排期以及最终的发布，全自动流程化。那也有小伙伴在问我说，这个工作流有没有介绍？因为工作流已经开源了呢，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可以发你链接，直接去看一下。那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我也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它是怎么样运作的。这个工作流叫做 Post All，就是 Post 和 All 这两个词连在一起。在网站 postall.live 上面呢，有一些基本的介绍，也有 GitHub 的链接。你可以看到它有两个专门给 Agent 用的链接，一个是这个工作流打包成 skill， 这个 skill 本身以及它的相应介绍。随着 OpenCloud 的出现和越来越多被采纳呢，更多人开始意识到 Agent First 的重要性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很多的产品和服务，它不追求让人类用户先理解，而是追求如何更快的让你的 AI Agent、你的 OpenCloud 能够快速理解。当你把一个 skill 直接扔给他的时候，他已经非常清楚该怎么用这套产品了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有自己的 OpenCloud 在跑，那不妨直接去这个 GitHub 页面上面，让他去拉取这个 skill，然后直接让你的 OpenCloud 去看一下这个产品是怎么运作的，能不能用到你现在的服务或者你的项目里面。那具体到这个工作流呢，它有这样几个特点。首先呢，它在选题初期融入了油管知名博主 Danco 的一个很重要的理念，就是你的思想歌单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们在自己的生活中总会有一些经验或者想法的总结，是我们非常认可的，并且呢，也得到了充分的证实。这些想法和经验呢，可以总结成一段一段话，在我们以后的生活中也会不断的出现。那这其实就是属于我们的思想歌单。当我们在做一个个人品牌，或我们需要这个品牌有一个连贯的、保持一致性的一个表达，那思想歌单就是非常好的一个方式。Postall 因为结合了思想歌单这个理念，所以它在最初的选题以及在做这个选题方向的定位的时候，都会充分考虑到你提前给它的这个歌单内容。当然了，这个思想歌单也是可以随时更新的，你有了新的想法或新的总结，随时更新进去，它每次运行的时候都会自动加载，获取到最新的观念的总结。Postall 的第二个特点呢，就是它的排期和发布是全自动的。之前我也用过一些其他的在多媒体社交平台上面发布内容的工具，有些工具呢是偏重于内容的创作，可以帮你很好的创作，但是后面的排期仍然需要手动去排版，手动去定时发布，最后发布的一瞬间呢是完全自动化了，但是这个排期的过程仍然很浪费时间。既然内容生产都已经自动化了，那排期这件事情仍然需要手工，就显得很奇怪。因此，全自动的这个流程就是 Postall 的第二个特点。当然了，这个过程中是有人为参与的机会的，比如说稿件评分没有达标，你都可以回复给他。大模型的话，天生有这种接受人的反馈，并且再进行修复的能力，这也是早期大模型研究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课题。因此，在 Postall 工作流里面，仍然可以通过这种方式介入。那 Postall 工作流的第三个特点呢，也很重要，那就是我们在内容生产和审核环节增加了一个内容总监的概念。当你的初稿通过结合你的思想歌单和最初的品牌定位产出了以后呢，这个内容不会马上进入到下一个环节，而是要经过多轮的审核。这个审核有10个维度来进行整体打分，每个维度分配一定的分数比例。当总分低于8分的时候，这个稿件就会被打回。在我们配合在一起的机器人上面呢，你可以看到它打回的情况，然后你也可以手动要求把哪个平台的稿件重新生成。这10个维度呢，我参考了很多的过往的工具和这个内容生产的一些基本的原则。比如像第一个维度是品牌的声量，那也就是说这个品牌最基本的一个调性是否符合。第二个维度呢是平台适配度，针对不同平台我们生成的内容，从风格到字数到形式上面是否适配。第三个维度呢是质量的控制，你产出的内容是否清晰简洁，没有任何语法上的错误或这种很低级的错误。第四个维度呢是互动能力，就是你产生的内容是否能够引起大家的共鸣，比如说内容里面是否能够给大家提供价值，大家看了你的内容就仿佛拿到了一个马上可以上手的小技巧。第5个维度是风险等级，也就是说在你的内容里面有没有明确的错误、事实的错误，或者是未经证实的一些谣言。第6个维度呢跟这个内容的准确度有关，它更偏重于数据层面，也就是说有些时候我们用 AI 产生的内容会编造一些数据。第7个维度呢是所谓的真实性，这个真实性指的是我们这个品牌本身做一些宣传和介绍的时候，它有没有过度夸张的表述。第8个维度是内容的相关性，也就是说现在我们做的这篇内容与我们想要传达的主题、思想歌单里的观念是否关联。第9个维度呢是战略相关度，我们的内容跟现在这个品牌的发展阶段是否相符。最后一个维度呢就是所谓的 GEO， 这10个维度结合在一起呢，就构成了我们内容总监这一个 agent 功能，它建构在这个内容的初稿之上，会
对它进行打分，并且进行多轮的重写。如果分数不够的话，那到最后如果分数仍然不达标，就会上升提供给用户，也就是使用者，由用户使用者来决定到底是否要继续重写，或者是放弃这个平台，或者是换一个选题。那这就是对我这个内容生产工作流 Post-O 的介绍。如果你感兴趣呢，可以去 Post-O.live 这个网站上去看一下，可以直接用你的 OpenCloud 拉下来试一试。好的，那今天内容就分享到这儿了，拜拜。